昨天晚上打呼噜吃东西还说梦话，你知道不？怎么可能？不可能！不可能，我学给你看。我不会这样的！不可能！我你快点试看，你看，就是这个样子，就是而且我还录下来了，我有证据，你看。快解释！我觉得你们那个商家不是我，那么难看。不好意思，不是啊，不可能，我就发抖音了。